看看新闻网。娱乐圈的爱情选择低调绝对是有道理的，比如过来人张宇老师就已经和太太十一郎萧慧文默默地携手走过了30载，当当当，这叫夫妻相。从17岁开始相恋的两人在音乐上也颇有默契，至今共同创作过了将近150首歌曲。张宇的代表作《用心良苦》《雨一直下》《月亮惹的祸》等等，都是出自这位萧十一郎之手哦。